啥呀这是啊？哎，放给我媳妇儿，给我拿100万，要不然我撕票了。100万，我得玩多少女人呢？不要了，给你了。哎呀妈呀，真是没法过了，大哥呀，咱俩过吧。我劫财，大哥，来，老妹儿。老妹儿，坐我这来，老妹儿。谢谢啊。哎，老妹儿，你坐这儿吧，坐我这儿，老妹儿，坐这儿，坐我这儿，没事，你坐我这儿，坐我这儿，老妹儿，坐这儿，坐我这儿，老妹儿，你坐我这儿，老妹儿，老妹儿，我到站了，不坐了。没事，你坐。到站了，谢谢了啊。啊，到站了。你这dro吧你。踢我干啥呀？活该！哎，队长，借100块钱呗。我只有50啊。那行，你欠我50啊。队长，你也借我100呗。没有了，50借给他了。那好吧，那你欠我100。他妈的，啥玩意儿啊？啥都没干，欠150。给我挽回。你给我等等。老大，就是他。快上坡。哼，让你破不知后劲。妈，我老公回来了。妈，你老公回来了，那可赶紧给我找媳妇。哥，你还没给我钱呢，你不能走。我一会儿给你，我给你。老公，你是不是做噩梦了？媳妇儿，你怎么能还管我要钱呢？你看什么？啊，大夫，我俩结婚1年多了，她也不怀孕呢。你俩晚上是不是不努力啊？我俩晚上呢，干啥呀？啪怀孕吗？滚！滚！我这聊聊找啥呢？我找牙签呢，我爷冲我要牙签儿。你爷就剩一颗牙，还成要牙签儿？我爷吃藕片挂牙上了。那你像凤车似的，赶紧找。同学们，今天没人迟到吧？没有。啊，我们开始上课了。同学，上堂课，回去。好老师也就是血量的。哎，美女，你干啥呢？你这肠这么细，能够吃吗？哎，我这有个粗的，要不你来2口？流氓！比你那粗吗？老铁们，双击666。跟你说几遍了，我这没有羊腰子。等会儿，上劲儿了。你有病吧？3年不见，没想到你现在孩子都有了。是呀，好快啊！你呢？跟他过得怎么样？还行吧。那怎么不要个孩子呀？悲伤过的心还可以爱谁？没人来陪的滋味。你他妈的！你告诉我，那怎么要孩子啊？他妈的！讨厌，太欺负人了，滚！